Hello，大家好，欢迎再次回到 D Chinese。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个有趣的故事。这个有趣的故事呢，是发生在我朋友的身上。那我的朋友他是一个外国人，那他前阵子他在上海去跟他的主管和同事们见面。那在他下榻的公寓的一楼，有一家非常知名的茶饮店。那这家茶饮店其中一个特色就是它里面的很多饮料的名字都非常的好听，而且呢都有一个故事。那我这个朋友他就去了这一个茶饮店，然后挑了一些饮料。那其中他看到的这一款叫做伯牙绝弦的这一款饮料。那这款饮料是什么呢？原来这款饮料是茉莉花茶加鲜牛奶所调制而成的茉莉鲜奶茶。那他第一次喝到这个伯牙绝弦的这个饮料，简直是太美好了，因为他觉得这个饮料非常的好喝。所以隔天当他要准备去见他的主管和同事的时候，他决定也要买这一款茶来请他们喝。所以他那一天呢，他就买了几杯的伯牙绝弦的这一个茶请他们喝。那当然有一些同事欣然接受，但是其中有一个同事，他看到了这款茶的名称，他就说这个故事不好，我不喜欢，所以就服了他的心意，就是拒绝了他送的这一个饮料。对。那当然，想要送别人的心意被别人拒绝了，当然心情不好受啦。所以他就来问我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这个不就是一杯奶茶吗？而且这个名字很好听呢，为什么对方说这个故事不好，他不要呢？那接下来就让我来给大家解释解释伯牙绝弦的典故，以及这个故事的内容。那至于听了这个故事之后，你觉得这个故事是好的还是不好的，那就由你自己来判断喽。我们开始吧。在春秋时期呢，有一个人叫做伯牙。伯牙他是谁呢？伯牙是楚国的一个非常有名的琴师，所以这是一个非常非常老的故事。那楚国呢？楚国在几千年以前是在中国南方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国家。那琴师，琴师指的就是很会制作乐器、很会制作琴的这一个人。那他不只会做琴，他还会弹琴。当然，以前的这个琴跟现在我们看到的这种 piano 钢琴完完全全是不一样的。那以前的琴呢是比较小，就像画面底部你可能会隐隐约约看到的一个人在弹琴，那个琴就是大概是那个样子。好，那伯牙他是著名的琴师，所以他也很会演奏音乐。尽管他技艺高超，虽然他演奏音乐的技巧以及专业非常的厉害，技巧高超，但是他一直觉得这个世界上没有人能真正理解他的音乐。我们都知道，不管是音乐家、艺术家、作家，这些从事艺术创作的人，常常都会有一种感觉是，不是每一个人都理解自己的创作的，常常都会有一种感觉，就是我创作的很辛苦，或者是我其实有自己的想法在这个作品里面，但是能够真正解读出来的人不多。所以伯牙也跟这样的人一样，他一直觉得世界上没有人能懂他的音乐。大家可能觉得，音乐好听，这个是琴的声音不错，但是他在音乐背后想要表达的意思是没有人懂的。那有一次呢，他坐船，他要去一个地方。那他坐船经过了一条江，叫做汉阳江。汉阳江，那到了晚上，他在江边休息。休息的时候呢，他有感觉了，
所以他就把他的琴拿出来，在江边弹琴。那在江边弹琴，弹着弹着呢，这个声音非常的，在夜晚的江边是非常的明显的。所以呢，这个时候正好被另外一个人听见，这个人叫做钟子期。那钟子期是谁呢？钟子期是一个樵夫。那什么是樵夫呢？樵夫就是上山砍柴的人。那因为古代有一种职业就叫做樵夫，他们是专门在山上找寻可以用来生火、适合生火的一些木材，然后带到山下拿去卖。那樵夫就是这样的一个职业，他在山上负责找寻品质优良的木材，然后收集之后呢，再卖给别人这样的一个职业。所以钟子期他就是一个樵夫，所以他常常在山上。那他在山中就听到了伯牙的弹琴的声音，所以这时候他就循着声音来到了伯牙旁边，他听着伯牙弹奏他的音乐。那这时候呢，伯牙他弹奏了一个曲子，他在江边看到了漂亮的高山，他想要用音乐来描写眼前这种高山的美景，所以他就用他的音乐来描写高山。那钟子期听到了这样描写高山的音乐之后，他一下子就 catch 到了这个音乐的意义。他后面就说了一句话，他说：巍巍乎若泰山。那这句话的意思，巍巍指的是山很高的意思。所以说巍巍乎指的就是哇，这首曲子里面有一种山很高的样子，若就是好像。那泰山指的就是在今天中国山东省一个非常有名的一座山，叫做泰山。那可能这个故事呢是发生在那个地方的，所以他们当时的人就说啊，山很高的样子就好像泰山一样那么高那么漂亮。所以钟子期他听了音乐之后，立刻说了，这首音乐里面呈现出山很高的样子，就好像泰山一样。这时候伯牙他又弹奏了另外一首曲子。那他在江边看着眼前的流水，他也决定他要用音乐来描写眼前江河流动、江水流动的样子。所以他心里就这样子想，然后把这样的一个意境放在他的音乐里面。意境这里有人会用 image 来翻译所以我们这边也暂时用意境来理解这首歌的意境。这首曲子的意境就好像是流水一样。钟子期又听到了这首音乐，他立刻也 catch 到了这个音乐的精髓，他就说了：洋洋乎若江河。洋洋乎，洋洋的意思指的是水很大的样子。什么叫水很大呢？那水很大就是指它不是一种小溪小河流那一种，是像那种长江，甚至是像一大片海洋这一种水非常壮阔的样子。所以他听到了这首歌，这首曲子，他就说这个曲子里面有这样的一个意境，那就是水盛大的样子，就好像是长江的河水一样。江河就是这里的江河指的是比较大条，不是那一种stream 或是 brook 的那种小溪所以洋洋乎若江河是这首曲子里面呈现出水盛大的样子，就好像是大江大河一样。那伯牙听见了钟子期这样子评价他的音乐的时候，他真的非常高兴，惊喜万分，就是非常 surprise， 而且非常高兴。为什么呢？因为他终于遇到了真正懂自己音乐的人了。他觉得他只要心里想着一个音乐，他只要自己的想法赋予音乐当中，钟子期都能够明明白白正确的诠释出这首音乐的内涵。所以
伯牙和钟子期他们2个人终于成为了知己，并且他们相约明年还要在同一个地方再相见。好，那第2年呢，伯牙按照他们的约定来到同样的一个江边，所以这边说第2年伯牙如约前来，如就是按照约定。对，可是呢，第2年伯牙按照约定来了，却没看到钟子期，他觉得很奇怪，所以他到处打听，最后得知原来钟子期已经去世了。所以他听到了这一个消息之后，非常的难过，非常的悲伤。这里说悲痛不已，已就是停止 stop 的意思，所以你非常难过、悲伤、痛苦，没有办法停止，叫做悲痛不已。因为他觉得这个世界上再也没有人能懂他的琴音，也再也没有人像钟子期一样能够如如实实、明明白白地诠释出他的音乐了。这种悲伤过度让他起了一个念头，他当场摔琴。那摔了琴之后，这个琴上的弦就是 string， 琴上的弦也断了，所以这把琴再也不能演奏了。那伯牙他这样子做，因为他决定他从此以后不再弹奏音乐。他觉得这个世界上已经没有像钟子期这样的知音懂他的音乐了，那么他还创作音乐做什么呢？所以这个故事就到这里结束了。所以以后我们说伯牙绝弦，这个绝指的就是 end 或是 to stop 的意思，弦就是 string， 就是像我们看到的很多violin cello 上面的很多弦那样叫 string。 所以伯牙他停止了他的弦，意思就是他从此不再弹奏音乐，因为他的知音已经没有了，世界上没有人在懂他的音乐了。好，听完了这个故事之后呢，你觉得伯牙和钟子期他们之间的知音的感情是不是非常的让人感动呢？所以在中国文化里面，我们常常会用伯牙和钟子期这样的一个故事来表示是所谓的知音。那知音顾名思义，它的 literal meaning 就是to know the music， 所以知音就是说我知道你的音乐。那知音后来被我们引申成就是真懂自己的人，真正懂自己的想法的人。比方说我们在这个世界上我们可能朋友很多，但是真正懂我的知音没有几个。我可以有很多的朋友，但是知音可能只有1个或是2个。所以知音是一个非常难能可贵，而且是很难寻找的一个东西。所以我们常常在中文里面，我们常常说这个世界上知音难寻。对，就是 it's hard to find your 知音。对，因为这个世界上能够真正懂另外一个人的这个机会真的非常的小。所以呢，这个故事这个表达的是知音。那这个故事一直在中国文人当中是一个非常美的一个故事，因为他们觉得如果能够自己如果是伯牙的话，会非常希望能够遇到像钟子期这样的一个知音，能够懂自己的心中的理想，懂自己的愿望，以及懂自己真正的抱负。好的，那听完了这一个故事之后呢，还记得一开始我跟你介绍的我朋友他遇到的那一个有趣的小故事吗？他送了伯牙绝弦这杯饮料要给他的同事，有一个同事就说这个故事不好，我不要，他拒绝喝这一个饮料。所以我就跟他解释说这可能是那个朋友非常的重视你，因为他觉得你就是他的知音啊。所以如果他接受了你的这一个伯牙绝弦的这个饮料，是不是代表他这个世界上已经没有知音了呢？所以呢，他才不要喝这一杯饮料。
那你觉得呢？如果下次有人送你伯牙绝弦这一款饮料，你是要还是不要？那你觉得这个故事是好还是不好呢？我自己个人是觉得啊，他的那一个同事可能太小题大做了，不就是一杯饮料吗？就是一个茉莉鲜奶茶这么好喝的东西。如果今天他送给我的话，我一定收，我一定说啊，这个故事非常的美好啊，你送我这个故事，你送我这个饮料，可能表示就是要跟我表达是我们是知音啊，不管有没有绝弦，哈，对我来说就只是一杯奶茶而已。那你呢？那个你可以考虑一下，下次在上海的时候，要不要点一杯伯牙绝弦来喝喝看呢？我自己喝过这一杯饮料，我自己也觉得非常的好喝，所以我不会像他的朋友一样，他的同事一样这么的在意故事的好不好。那你现在你觉得你是不是找到了你人生中的知音呢？那当然，我的知音是他他是我的知音，当然还有很多啦。所以不管怎么样，希望今天的这个故事能够让你更加了解中国文化的内涵，同时也好好的想一想，你是不是也能够在人生当中找到你的知音呢？如果有的话，欢迎在下面跟我们分享哦。今天的故事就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拜拜。故事中我们也听到了两首曲子《高山》和《流水》，所以高山流水也可以用来形容乐曲的美妙哦。